们会开始进入洗衣的流程。先把进水管拆掉，然后先做基本的外观擦拭。先让它空转嘛。对，空转听它的脱水的时候，运转组有没有发生异常？因为有时候久之后偏移的关系，它的运转组会发生关的声音。然后再来会压看它的吊杆有没有异常。有异常的话，你让左右推移，它在脱水的时候很容易会有撞击声，那就是吊杆疲乏。那现在就开始准备拆解。通常拆出来里面看起来会很脏吗？会。哇，这太荒谬了吧！这根是安全装置，当你如果晃动过大撞到它的时候，第一次会宕机。如果第一次再撞到它的时候，它就会锁机。你会发现它全部都按了，你以为洗好，结果打开来拿，它全部都是湿的。那时候就是你一直撞到它，所以机器一个保护措施。